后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有民众到合欢山去看戏，因为疲劳驾驶出代志咯。驶着500-600万的修理车，为合欢山顶要落山的时阵，因为伤忝起爱困，去冲撞路边的电火条啊，规台车是撞落田底。讲这个落雪，真侪人就山去看戏，车祸的数量嘛对咧增加。为元旦开始，无到半个月，就已经发生63件车祸。 为合欢山落山的车一台接一台，常常有一台乌色旅行车弄到路边的电火条了后，栽落去田内底。没关系，我们把他送同一家医院。警消来到现场，把查甫驾驶含一个查某乘客救出来。两个人的阿妈棍含胸坎受伤，佫会当家己行去救护车。这台旅行车价值500万，嘛因为驶真紧，把电火条啊弄到东去。人没有刹车，对不对？看都没有刹车痕啊，一下子就砰着。 警察调查，驾驶载朋友为合欢山落山，可能算受忝嘛，才会发生车祸。当地警察局统计，最近去山顶看戏的人多，车祸数量嘛对咧变多。为元旦开始，无到半个月，已经发生63件车祸，其中有1件有人受伤。较平常增加许多。如果自己驾车行经管制路段，务必正确加挂雪链。 警察呼吁大家驶车去山顶看戏，拢会到细链啊，把天气游客驶车时阵拢会困好饱，安尼驶山路较袂发生危险。